帮我停一下吗？好。你今天买那么多东西，今天要吃什么？等一下你就知道了。你先帮我把菜放那边。好。晴，你下次去买东西的时候，顺便帮我买一下糖好不好？糖果。你什么时候开始吃糖啊？最近比较喜欢吃糖，而且听说吃糖对心情比较好。好啊，那我下次再帮你买。好，谢谢。小雨，你不害怕，我会保护好你。你爸爸已经不在这里了。没事的，没事的。陈梦雨，可以进来喽。来，我们这边请坐。请问我可以叫你小雨吗？小雨，之前社工姐姐已经跟我说一下你的状况了，她希望你来这边就是寻求一些帮助。我是你的心理咨商师，我叫英语。你好。你放心，你在这边很安全，我们放轻松一点。不如我们先来聊聊你喜欢的东西怎么样？还是你愿意跟我分享你的故事呢？你放心，你在我们这边很安全，不会有人害你的。在我们这边，你只要打开你的心。你会打我？打你？我当然不会打你啊。我只会陪你聊聊天，说说话，让你的心情能够快点好起来。我爸比跟我说，我天生就长得很讨人厌，谁看到我都会想狠狠地打我。医生爸爸。你怎么了？你为什么在喝酒？小雨，你还好吗？我知道，没事没事。
你是不是有什么烦恼的事情？我知道你不喜欢把负面的情绪带给我，但是你最近真的很奇怪，我很担心你，你是不是压力太大了？你还好吗？小雨，没事。如果你现在不想要说，没有关系。有什么问题我们可以一起解决。谢谢。酒少喝，对身体不好。我先去换个衣服。医生，你看我昨天考试又考了100分，我很厉害吧？哇，小雨你很棒哎，你怎么那么聪明啊？表现真好。我考了100分，这样明天爸爸看到我，应该就不会打我了吧？小雨，听社工阿姨说你明天就要回去跟爸爸一起住了，对不对？对啊，社工阿姨说最近爸爸表现的都很好，也保证说不会再打我了，所以我明天就可以回家了。小雨，你听我说，如果你回去之后，你爸爸还是这样子对你，你一定要寻求大人的帮助，知道吗？我知道了，谢谢医生。好，那我们今天时间差不多咯，社工阿姨在外面等，我们回去收拾行李。医生，谢谢你一直陪我聊天，还对我这么好。小雨，这是我应该做的啊，我也谢谢你愿意相信我，也让我知道你的故事。你是一个勇敢的孩子哦。医生，我跟你说，我是不是之后就不能再来找你玩了？可以啊，只要你想来都可以来，只要我。医生爸爸，谢谢你。好了，小雨乖，不要让社工阿姨等太久，时间差不多喽。谢谢医生爸爸，医生爸爸，拜拜。拜拜。小雨，没事的，你在我这边，你的爸爸不会过来欺负你的。医生爸爸，谢谢你救了我。医生爸爸，你想让我回家？小雨，这礼拜回去跟爸爸一起住，相处的怎么样？很好啊，爸爸已经没有再打我了，昨天还买糖果给我吃哎。哇，现在爸爸对你这么好。
这个怎么了？是不是爸爸又打你了？你为什么没有跟我说实话？你要说实话，我才能帮你啊！爸爸不让我跟任何人说，不然他会更用力的打我，还会把我喜欢的东西全部丢掉，也不会再让我吃饭了。他还说会把知道这件事的人全部都杀死。医生爸爸，我很喜欢你，我不想要爸爸这样对你。我真的很害怕，我根本不知道我到底做错了什么。医生爸爸，我不想要回家了，我可以跟你一起住啊。你在干嘛？我没事啊。你还好吗？我出来，你还好吗？我没事，我出来找个东西。找东西？你这个时间要找什么东西？我出来找到就回去了。你最近很奇怪。我没事啊。你今天不是上班很辛苦，你先去睡觉好吗？你有事真的要跟我说。好，晚安了。陈智商是吗？不好意思，这么晚还打扰你。我想要问你最近有没有空可以挂号？是这样子的，就是英语他最近精神状况好像不太好，我也不知道该怎么帮他。好的，没关系。可以可以，那再麻烦你了，谢谢，谢谢。那什么烂心理咨商师啊？随便讲个2句就说我是严重心态性创伤，大惊小怪。你倒没逼我去看。我就觉得你最近，那你也不能随便在医院乱发脾气啊！你自己是心理咨商师，你很明白被病人乱骂什么感觉吧？我自己的身体自己清楚。他也只是说可能啊。好啦，你要不要先吃个东西？不用，穿回家。你要去哪？透气。喂，你好，是林英语先生吗？你找英语吗？他不在。我是他女朋友。想请问你是否知道小雨的下落？你说什么？
是这样子的，他是一名最近失踪的儿童。然后我们调查后发现，陈英宇是负责他的心理咨商师，而且小雨失踪前最后的踪迹是出现在陈英宇的咨商室。喂，喂。下次去买东西的时候，顺便帮我买一下糖。你在干嘛？姐姐你好。去哪了？我找你找了一整天哎。出去透透气。你是不是把你之前跟我提过的小鱼带回来了？对，因为我发现他要被他爸家暴了。我知道你是想要保护他，但是你应该把他交给社工照顾。你偷把他藏在家里，不能解决任何问题。你不懂，这是我答应过他的。我要保护好他。你为了藏他，你竟然还一直骗我。我一直以为你精神状况出问题了，我很担心，你知道吗？对不起，我还是觉得他待在我身边会比较好。我希望只有我知道他在哪里。你就那么不相信我？我想帮你。但是我希望你诚实告诉我小雨到底在哪里。你在说什么？小雨就在你旁边啊！小雨，我不喜欢你开这样的玩笑。我没有在开玩笑啊！小雨，你过来。陈宇，不要跟我开这种玩笑，一点都不好笑。你不要这样吓小朋友好不好？你疯了，你知不知道？夏方琪，你这样很可怕哎！真的疯了。喂，你好。您好，请问是陈英宇先生吗？是，我是。哦，是这样子的，我是第2分局的警员，本来是要向您询问您是否知道小雨的下落，但我们刚刚在郊区的草丛中发现一具尸体，经过确认，他的身份就是小雨，初步研判死亡时间应该是12点06分。那想请您到分局一趟，我们想要了解一下。小雨，你好吗？小雨，小雨，你在我们这边很安全，不会有人害你的。小雨，不要玩了，起来啊！我爸一直跟我说，我天生就长得很讨人厌，谁看到我都会想狠狠地打我。我很喜欢你，我不想要爸爸这样对你。帮助我，那你愿意相信我吗？